好，我们接着上课啊。那么接下来我要讲这个有关于口托的一些表达方式。可以说这个口托啊是构成 N2 语法的一些，就是说一些句型或者说一些表达方式的一个最基础的一个单词。那么大家经常能够在这个中高级的一些文章中看到这个口托。那么，在其实呢，有关于口托的用法，你几乎都是在 N2 范围里面学了。到 N1 呢，它也没有，就比如说它增加一个口托大写之类的，增加的东西非常有限。因此呢，这个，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口托啊，它是代表什么样的一个意思。那么在学像这样的都是我标黄色的，就是一些 N2 中它会出现的一些固定的形式。那么大家也还是牢牢记住我所说的一句话：如果呢，选项中任意改了我这种表达方式呢，那么它很有可能是一个错误的选项，明白了吧？那么，我们在学口托之前，大家先想一下，你在初级的时候，你有没有见过这个口托？当然，你说这个口托口诺口朵这件事情，这个当然就不用说了，是不是？那么我问大家，你是不是在这个地方见过呀？第一个就是这个，就是口托，它作为一个什么呢？作为一个形式名词的用法，大家有印象吗？那么我记得大家学的最开始的一个句型是口托がある，记得这个吧？口托がある。那么这个口托がある前面呢，它只会接动词的两种形式，一个是动词的入形，也就是说动词的词书形，还有一种形式是动词的过去式他形，它的接续只有这两种，把它记住，它不能再接别的，明白了吧？那么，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口通的阿鲁，它是来自于哪个词呢？就是我们最简单的什么东西是存在的，是不是这样的一个句子啊？是不是啊？我们以前学机库에阿鲁，是不是有一个桌子啊？那么现在呢，就是机库에阿鲁是 N5 的内容。N4 呢，这是属于 N4 的。N4 的就是说前面不再是一个名词，而那么动词呢，我肯定是动词是不可以直接加啊的，对不对啊？于是呢，我前面就加了一个口托，口托其实相当于一个形式名词。那么形式名词呢，有两个大家经常用在那个初级的时候啊，一个是 no，还有一个就是口托。他们俩区别呢，大家可以这么简单的记，就是说，no 呢，应该说有一点像哇，明白了吧？这个有点像啊，就是说哇呢，就用的非常普遍，no 用的非常普遍。那么口托呢，你记住，它经常是在一些固定句型中用的。那么，如果以后碰到 no 和口托的具体区别，我再给大家讲啊，就是大概的，你就记住，口托用于形式名词呢，它基本上是用于一些固定句型，那么这就是一个固定句型，明白了吧？口通啊ある。那么如果它前面是带有 lu 的，也就是说或者说动词的词书形，那么它是表示什么呢？就是说不时的有这样的一个事情发生，或者是偶尔有这样的事情发生，表示这种事情现在发生，将来可能还要发生。比如说我举一个例子，我举的例子就不说了，就不我就不写出来了，大家仔细听。たまに日本へ行くことがある。たまに日本へ行くことがある。能听懂吗？たまに是什么意思呢？翻译成偶尔，它只是一个副词。在这前面，ことがある前面有一个动词词组是日本へ行く，是不是说去日本呢？那么这句话你翻译成什么呢？翻译成偶尔会去日本，能理解吗？偶尔能会去日本，就是我现在去，表示一般现在时，可能将来还要去，是不是啊？所以呢，动词的词书形它其实可以表示两种时态。一个是一般现在时，还有一个是将来时，能理解吗？那么如果我说第二个句子啊，一度日本へ行ったことがある。一度日本へ行ったことがある。听懂了吗？一度是表示一次，日本へ行った。我问大家，我去了吗？我是不是用了行った呀？肯定就是去了，能理解吧？我去过一次日本，理解了吗？就是有这么回事儿。因此呢，它翻译成什么呢？我曾经去过日本。听懂了吗？我曾经去过日本。那么这个，这是我们在初级里面所学的一个句型，就是有关于口托的。那么我们再来，再大家再想想，我们还学过口托的什么东西啊？我记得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这个。大家记不记得这个有一个词组是这个口托にする啊？我们有する就有口托になる，明白了吧？我们就有口托になる。那么这也是我们在初级下册，就是你如果用的是标日教材，因为我们绝大部分同学都是用的标日教材，是不是？那么，在其他的一些教材，它也是基本上是属于就是说 N4 水平的教材里面。那么你学的是这样的一个词组，我们一般说有思路就有那路啊。那么它来自于我们初级中所学的一个什么呢？大家可以记住这么一个句子啊，お茶にする。
比如说你去点餐的时候啊，那个服务员他会问你，お茶にしますか？コーヒーにしますか？大家听懂了吗？お茶にしますか？コーヒーにしますか？或者说，お客様何になさいますか？大家能听懂吧？就说客人您点点什么呢？你是要茶呢，还是要咖啡呢？理解了吧？那么比如说你说我要茶，就是お茶にします。就是 にする，理解了吧？那么这是 N5 水平的一个句子，就是说名词加一个 にする。那么在 N4 里面依然是，当我前面不是一个名词，而变成一个动词的时候，那么它就需要对它进行名词化，理解了吗？那么这个口头就是起到名词化，理解了吧？比如说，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我这里也不写啊。朝前面加上啊，朝5時に起きることにする。这句话能听懂吗？朝5時に起きることにする。听懂了吗？是不是说我决定，にする就是翻译成决定，是不是啊？我要这么做，是不是啊？我决定早上五点钟起床，听懂了吗？那么，ことになる它是表示什么呢？它是表示变成了这么个状态。我们初级的时候，比如说明日は雨になるでしょう，大家能听懂吗？明日は雨になるでしょう，当然我要用个でしょう，明天可能会下雨吧。也就是说，以前我们学的也是名词加一个になる，是不是啊？比如说 NHK， 他比如说在播送快要播送新闻的时候，他说もうすぐ7時になります，是不是啊？马上就要到七点了，理解了吗？所以になります呢，这个になる呢，在初级的时候你学的是接一个名词，那么之后呢，在 N4 的范围里面呢，我们学的是要接一个动词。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啊，今日さんが出張することになる，是不是？比如说我把这个改一下，になった，是不是已经变成这样，已经变成了一个事情，变成了什么呢？今日さんが出張する，出張大家记得吧？出張可以写成出张，是不是啊？出張明白了吧？出張是念成这个出張，这个词相信大家应该记得啊。出張是不是啊？比如说秋さんが出張することになった，那么就是从字面上理解，就是说变成了这么回事。我们可以翻译成定为，理解了吧？可以翻译成定为。因此呢，这两者的区别就是，上面肯定是表示我个人来决定的，这个事情是由我个人决定的。那么下面呢，不是我个人能决定的，而是说最后成了这么一个事实。我们可以翻译成公司决定，或者是一个集团决定，或者我们俩啊定好了怎么怎么地，理解了吗？反正不是你一个人决定的，理解了吗？最后成为了这么一个事实，最后定为小张去出差，理解了吧？好，所以说呢，以上呢是我们在。以上是我们在这个初级的时候我们学过有关于口头的这样的一些用法，也就是说它主要是作为一个形式名词，明白了吧？形式名词。那么也就是说形式名词一般就是说它只是形式上的一个名词，它没有意思的，懂了吗？它不需要翻译成事情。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在 N2 中它又会有一些固定的词组，那么这些词组里面呢，那么大家呢就记住，它也是理解成一个形式名词，只不过它用的更为广泛了。就是说它，比如说我们来看啊，就是说它也是相当，它也不需要把它翻译成那个事情，也几乎都是这种形式名词，只是把它进行名词化，这种起到这样的一个作用，明白了吧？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有关于口头它构成的这个词组有哪些。那么我们来看第一个也是固定的说法，也就是说なになにことには，那么这个后面的哇是可以省略的，大家记住，就是说在我说的所有的这个词组里面呢，有很多词，就是说当然有一些词它是加了哇之后意思会完全不一样啊，就是那些我会特别提示，绝大部分的时候呢，你加哇和不加哇只是一个语气上的一个区别，明白了吧？所以呢加哇它并不是改变这个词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ことには，那么它翻译成什么呢？让人什么什么的事，让人什么什么的事。这个时候你可以做一下笔记啊，就是说第一面我给大家的 PPT 第一面呢，它就是表示什么呢？就是这个ことに都是带有一个，大家看它，我都是就是说当然它的意思并不是一样的呀，就是但是呢为了便于大家记忆，就是说第一面它都是形式很像的，都是带有一个ことに，理解了吧？意思你另外记。那么第一个词组呢，它是ことには或者是ことに，它翻译成让人什么什么的事。比如说驚いたことには犯人は警察官だった，这个意思我相信挺好懂的，就是让人吃惊，惊嘛，这是惊子，是不是让人吃惊的事，犯人
是警察，是不是啊？那么这个哒哒翻译成什么？是以前是警察吗？肯定这里不是用过去时表，这肯定不是这个哒呀，肯定不是表示过去，是不是啊？那么它表示什么呢？它是表示一个那个，这个意外，是不是啊？就是说，那这个哒哒，是不是啊？就是它可以翻译成哦，原来是他，原来这个犯人是警察，明白了吧？在这里，它并不是表示过去，它是用过去的形式表示一种意外的语气，明白了吧？那么，还有一个要注意的是什么呢？这个词组唯一要注意的就是，它前面呢让人什么什么的是，如果它前面接动词的话，一定用动词的过去时，表示这个过去时也不是表示过去，而是表示状态，明白了吧？让人惊讶的是 ，odoroku 这个词的那个惊念成 odoroku， 大家可以自己标一下音啊 ，odoroku。明白了吧？那这下面写一个金子，理解了吗？哭是写在下面的。驚いたことには犯人は警察官だった。听懂了吧？好，那么接下来是这个形容词也可以接它，那么形容动词也可以接它，明白了吗？你只要把口头当成一个名词，大家想想，形容词是不是直接接啊？嬉しいことに怎么翻译啊？是不是翻译成让人高兴的是啊？让人高兴的是娘が無事に出産した，是不是很好懂啊？娘が不吉尼是三西的，穆斯梅就是表示我女儿，我女儿安全无事的，就是是不是安全的，那个出产是三，是不是说生出来了，安全的那个出生了，是不是啊？那么你如果把它换成一个形容动词，比如说让人遗憾的是，大家会怎么讲啊？是不是残念なことに啊？残念なことに，理解了吧？因为它是形容动词，形容动词修饰名词，中间是不是应该加一个な呀？能理解吗？好，所以呢，这个词组呢，它并没有那么难，就是让人什么什么的事，所以它的位置一般都会放在一个句的句首，明白了吧？放在句首，唯一要注意的就是，我再强调一遍，就是动词呢，如果是动词的话，它需要用他形接它。那么第二个，大家看一下，なになにないことには什么什么ない，这个你如果记起来啊，这个记，我觉得，因此呢，这个在语法条上它是属于一条。但是呢，我觉得就是它的记忆方法呀，你一个是你记住它也有一个ことには，所以呢，大家以后我写在这儿，主要是我觉得你不能有一个先入为主的概念。老师讲了一个ことに，那么以后你看到ことに或ことには就是让人什么什么的事，不可以有这样的先入为主的概念，明白了吧？那么你碰到的具体的情况还要具体分析，对不对啊？你放在句子里面，那么像这样的一个词组，就是只是它前面经常用一个ない，后面也搭配一个ない，理解了吗？那么这是什么呢？我们来看这个，我也不需要去把这个词组的意思翻译出来。你像这样的，大家就记住，像这种有长长的搭配的这种，就前后有呼应的，你记一个句子比记这个词组的，就是它的形式要来得快得多，明白了吗？这个我觉得我肯定记不住。你让我说这个ことに啊，它有哪几个形式，我肯定记不住这个，理解了吗？但是你放在句子中，我一定会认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やってみないことにはできるかどうかわからない。这个是不是很好懂啊？我再念一遍啊，やってみないことにはできるかどうかわからない，能理解吗？那么这个地方是やってみる，やってみる是不是表示试着做一下呀？那么みる变成みない，就是不试着做一下，然后就怎么样呢？这个ことには，因为它ことには它不可能表示否定，是不是？或者也肯定否定，它都没有任何太多意思，所以你可以先忽略它，不翻译。根据前后文再把它翻译出来啊，就是不看看的话，不做做看的话，然后怎么样呢？できるかどうか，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个かどうか呀？这是初级里面啊，如果你把它当为一个语法也可以啊，就是かどうか翻译成会吗？还是怎么样啊？就是翻译成是否会，是不是啊？是否会？然后わからない，不知道，是不是啊？所以我们翻译就直接这么翻译啊，就是说不试着做做看的话，那么是否会，是否行，就不知道，是不是啊？那么ことには，に是表示对于这么一件事，是不是啊？那么这个ことには其实它就是起到一个什么呢？我に前面需要一个名词形式的东西，那么我没有一个名词形式的，那么就是对于这么回事，理解了吗？对于前面这个状态，对于没有做做看，那么就不会怎么怎么样。能理解吗？所以呢，这个词组第二个词组呢，我觉得，就是我写在这儿，并不是要求你去记住这个形式，并没有必要啊。我觉得你就是记一个句子就可以。另外一个呢，就是说，
我之所以放在这儿，主要是他们俩都长了一个 cotoniva， 就是说在形式上你要起到一个就是引起重视的这样的一个作用。好，那么下面这两个是应该说是考试中历年考试中出现了 N 次的，是不是啊？它都不只是出现，比如说今年考试，它有可能选项中出现了 cotoda， 但是呢，它有可能它都不只出现这一次，它有可能在别的选项中它又出现。那么在那个阅读理解里面，它又出现好多次好多次，理解了吧？所以呢，这两个可以说是频率极其极其高。那么大家就记住这个 cotoda， 这个很重要啊。cotoda 它是放在句尾。那么 kotoga kotoda lo 它也是放在句尾，这两个因为它具有这样共同的特征，所以我把它们放在同一页 PPT 上，记住了吧？那么 kotoda 呢，大家记住，那个一般来说你看的一个句子啊，它有什么什么 kotoda， 它极少会说是这是这么回事，理解了吗？极少会这样的，那除非那个一般说那个出题的人实在是无聊至极，他可能会这么写。那么一般来说，它一定是我们所学的一条语法。那么语法它是有意思的，明白了吗？那么虽然它形式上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太多作用啊。那么口托搭放在后面呢，大家记住，它表示你应该这么做。它表示从我个人的角度来说，我觉得你就应该怎么做，明白了吗？就是有，这主要是强调我从我个人的从人的角度来说，我觉得你应该这么做，明白了吧？比如说我说，哎，那个你是学生，你就应该好好学习，明白了吗？这是我对你的类似于提出的一个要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句啊，長生きしたければお酒をやめることだ，能理解吗？長生き，这个读成長生き，我们说长念成長生き嘛，是不是？我把这个音标在这边吧。大家自己对应啊，长念成南啊，这个字我希望大家能记住，这个声念成一，明白了吧？南啊一体是表示长寿，喜太可以来吧？那么喜太这个很好懂，喜太不就是想做吗？是不是啊？喜太，那么把一变成可以来吧？是不是形容词的罢形啊？对不对？就是如果你想长寿的话，这个翻译成如果想，是不是啊？可以来吧？就是如果想长寿的话。所以日语中往往不是从前往后翻，我们都是从后往前翻，能理解吧？如果想长寿的话，那么戒酒，理解了吧？这个就翻译成我觉得你就应该戒酒，口头大，理解了吧？那么这个口头大呢，大家记住，在这儿呢，我只给了大家一个例子。那么如果你以后看到这个，如果你看到一些，比如说一些教室的规章制度啊，如果他是拿日文写的，他往往说什么？比如说，教室を出るとき、電気を消すこと，明白了吧？消すことだ。比如说，教室を出るとき，就是教室を这个词我不写出来，出るとき，听懂了吧？教室を出るとき，是不是说教室？然后哦，这个出る是离开啊，离开教室的时候，然后怎么样呢？電気を消す，这个笔有一点这个容易滑，所以大家那个。原谅一下，就是说写的不是特别好。電気を消す，有印象吗？这个词，電気一般我们说电器，那个你理解成灯就可以了，是不是？那么消す是指关灯。電気を消すこと，明白了吧？有时候在口语中也会这么说，什么什么こと，就是表示应该关灯，理解了吗？因此这个こと啊，它往往语气还挺强烈的，就是说你应该怎么做，理解了吧？你应该怎么做？好，那么第一个我们理解了之后，我们再来看第二个，就是下面它也是放在句尾的，是不是啊？这个 kotoga 或 kotoda lo， 那么大家记住这两个，但凡你看到 kotoga 或 kotoda lo， 它都是一样的，你就记住它们俩其实是一个东西。那它表示什么呢？它表示感叹，它表示感叹，一种感叹的语气，是多么的什么什么呀？明白了吧？是这么回事啊？我们来看 kono akachan nando kawaii koto de shou。你是不是很好懂啊？可能阿卡讲这个宝宝，然后怎么样啊？难度，难度这个词大家可能还没有学，它可以理解成是一个副词，明白了吧？是多么的可爱呀，理解了吧？这个就翻译成啊，是这么回事啊，是这样的呀，理解了吧？可托得说和可托嘎是一样的，明白了吗？难度就是多么，难度。那么，这个难度它比较的口语化一点，理解了吧？难度比较口语化一点。那么，如果我把它说的书面化一点，你可以说是多么的。就是比如说どれどれほど，大家可以记一下啊，就是说どれほど是多么的，你也可以说どれ
是怎样程度的，明白了吧？ほど就是程度嘛。那么在 N2 中，だけ也可以表示程度，就是どれだけ。这个更加书面化一点，这个还比较书面化，这个就更加书面化一点，理解了？どれだけ、かわいいことで、かわいいことでしょう、かわいいことが、理解了吗？因此呢，以后大家可以，你可以就是说，根据这个我提示的这些副词，比如说你看到一个句子前面有这些东西。有なんとどれほどどれだけ，比如说他后面让你去选，哦，这是ものだ，还ものが，还是ことだ。你有时候，比如说表示感叹，ものだ，其实它也可以表示感叹的这种语气，明白了吗？这个时候呢，你一定要选ことが或ことでしょう，因为它的感情色彩特别强烈，它的这种感叹的色彩特别强烈，就是因为它老是跟这些啊，它是多么的有一个副词来更加强调它，明白了吧？所以呢，就是说，把这个记住。我们来理解这两个它表示感叹语气的时候，有一个很重要的特征，就是说它前面一般还会拿一些副词来进行强调。那么这些副词比如说有这个なんと，有どれほど、どれだけ，你看到的基本上也就是这些。理解了吗？所以呢，以上这两个三四条呢，它都是这个口托放在句尾的啊。那么次我们再往下看。那么五六大家有没有发现它们长得好像啊，是不是啊？也就是说他们后面都有一个 nai， 所以我把他们放在一起，这样你可能好记一点，是不是啊？因为就是越是长得像的这个词组，你越是其实翻译的时候越让人困惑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它意思很简单。那么第一个是 kotonaku， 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以前给大家说过，就是说形容词的哭形它是表示什么呀？它可以表示中断，明白了吧？它可以表示中断。那么就是另外一个是一方面是表示中断，我画。另外一个，大家想一想，哭形，比如说这个，あつくなる，是不是啊？就是变得炎热起来，就是变得怎么样啊？炎热，也就是说，这个前面的这个形容词它是修饰这个动词词组的，理解了吗？所以呢，以后大家看到形容词，就是比如包括这个nai也是形容词，对不对？包括这个nai，那么它如果是以哭形，它写成naku。naku， 那么它有可能第一个呢，后面是修饰动词或动词词组，理解了吗？第二个有可能它就是相当于一个顿号，就是说我说话要停顿一下，理解了吧？就注意从这两条来理解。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究竟是修饰动词词组还是简单的停顿一下呢？就是 kotonaku， 是不是说这回事儿没有啊？理解了吧？这个事儿没有。那么大家记住这个，就是没有前面那回事儿，理解了吗？我们来看一下，結婚を選ぶか。仕事を選ぶか，这个很简单，是不是？彼女は迷うことなく仕事を選んだ。这个怎么翻译呢？是选择结婚呢？是不是啊？这个が是不是可以单独做一个成分放在这儿啊？还是选择工作呢？他怎么样呢？迷うことなく，他是不是没有犹豫啊？毫不犹豫的。然后怎么样呢？仕事を選んだ。我们根据前后文，他好像比起这个中顿来说，好像这个是不是就是说直接修饰后面这个没有什么而是什么，理解了吧？没有什么的选择了这个工作，就是说它更像一个就是说修饰一个动词词组。当然你说停顿，它没有犹豫，然后选择了工作也可以啊，就这样的。所以 kotonaku 就是没有什么什么，理解了吗？没有发生前面这个动作，前面接一个动词，所以这个只要了解意思就可以，我觉得这个就不用讲太多。那么我们再来看这个 kotowanai， 大家想一想，这个 kotowanai 这个词组是谁变来的呢？它肯定是从什么变来的呢？就是 koto ga aru， 是不是说有这么回事啊？那么我变成否定 aru， 它的否定是不是就是 nai 啊？另外一个大家记住，就是哇呀，它有一个强调否定的作用，所以啊在这儿变成了哇，明白了吧？就是这个是有这么回事，这不就是没有这回事吗？这回事是没有的。那么从字面上是这么理解的，但是呢在这个语法中，这里就要注意了，在 N2 语法中对它进行了一些引申，在意思上就是说，虽然说这个事情是没有的，但是放在具体句子中，大家看一下是什么意思啊。大家看这个句子，時間は十分あるから急ぐことはない，能理解吗？時間は十分念成十分，是不是？十分あるから，这个念成急ぐ，明白了吧？急ぐことはない。那么前面
这个卡拉是翻译成从还是因为呀、啊？是不是因为呀、啊？因为这个地方可以打句号，明白了吧？因为时间，然后有，是不是因为时间是有的，对不对、啊？那么十分是不是充分呢？因为有充分的时间，所以呢，怎么样啊？一送五，大家觉得要着急吗？一送五不就是急急忙忙的吗？是不是、啊？着急要着急吗？ない，不用着急，理解了吧？这个事情没有的，不需要，理解了吗？因此它放在句尾，翻译成什么呢？没有必要，没有必要。这是一个那个就是。这是一个，就是说，他的口头其实是口头完奈，他的就是没有这回事，他的一个引申的说法，理解了吗？因此这一点很容易拿来考试，因为他的意思已经发生了一些变化，已经发生了一些变化，就是说没必要，没必要做某事，理解了吧？所以呢，我最后再总结一下啊，就是说这一页。这一页我们来看一下，一个是口头那口，一个是口头完奈，虽然这中间呢只是一个这个。一个假名之差，但是它的意思完全不一样。苦痛那苦就是没有什么什么而怎么怎么地了，理解了？没有什么什么而怎么地了。然后这个苦痛完奈翻译成什么？如果它是放，一般它的位置都是放在句尾啊，这个一定是放在句尾的，明白了吧？就是没有必要怎么怎么地，明白了吧？没有必要怎么地。那么大家想一想，你没有必要什么？这是自己的观点，因此前面的动词肯定是词书形，理解了吗？而且一般接的都是动词，接的都是动词啊。好，到现在为止我们讲了三组口头，大家应该有一点印象。第一组是什么呀？第一组是这个，还记得第一组吗？第一组是口头呢，带有一些呢，是不是口头呢哇，让人什么的事。然后这个是，就是如果就是对于这样没有前面这件事情，就没有后面这件事情，就是带有一个口头呢的。那么第二组呢，就是它放在句尾的。能理解吧？它放在句尾的，那么放在句尾的呢，就是一个是你应该怎么做，还有一个是表示感叹。第三组呢是带有这个奈的，奈的一个是放在中间的，是不是？口头那个，还有一个是放在结尾的，理解了吧？那么接下来第四组这个七八作为第四组，那么这是什么呢？口头卡拉和口头大卡拉，那么这个也是上面跟下面只有一个这个之差，是不是？那么我问大家，卡拉它有几个意思呀？卡拉现在我们应该知道，是不是就两个意思啊？一个表示从，比如说我之前给大家举过这么样一个例子，比如说九時から，比如说授業は九時からです，能理解吧？这个肯定是从九点开始，它是如果接名词的话就是卡拉。如果说我说もう九時だから、そろそろ帰りましょう，能理解吧？比如说现在已经九点了，我们差不多该回去了，理解了吗？那么这个是翻译，这个是翻译成什么呀？因为这个是九点了，这是可以打句号的，所以呢，这个翻译成因为，能理解吗？所以这是我们掌握这个句子的一个关键点。好，コトカラ翻译成什么呢？显然你这个不能翻译成因为啊，在很多语法书上，他会把这个コトカラ翻译成因为。虽然说我们从汉语的角度啊，你翻译成因为这个句子肯定是没有错的，但是它真正的意思其实不是因为，而是从这一点来看。明白了吧？从某一点来说，那么我们来说看这个桜の木が多いことから桜木町と呼ばれている，能理解吗？就是樱花树多，然后从樱花从这一点来说，或从这一点来看都无所谓啊。从哪一点呢？这个樱花树很多，这个是修饰这个名词的，明白了吧？从这一点来说，从樱花树很多这一点来说，然后怎么样呢？と呼ばれている，我问大家，这个れている在这儿又出现れるられる，并且前面还有一个あ段的，这是一个明显的被动，是不是、啊、被称为樱花街，理解了吗？就是从这一点，然后被叫成，从樱花树很多这一点，然后把它叫成樱花街，它被称为樱花街，理解了吗？好，那么下一个ことだから，那么这个ことだから呢，大家显然就是这里你就不能是再翻译成从了，而翻译成什么呀？是不是翻译成因为呀、啊？因为是这么回事，是不是这么回事啊？理解了吧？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句子啊。彼のことだからまた遅刻するよ。我觉得用学语法的时候，你就用一些最简单的句子记，明白了吧？就不要把自己这个语法搞得很复杂，因为你如果一个在学语法的时候啊，如果你喜欢记一些，你说我想学一些长一点的句子，或者说困难一点的句子，里面有好多生词的句子，那么我告诉你，其实你这样有一点本末倒置，明白了吗？就是说你学单词你就单纯学单词，那么学语法的时候，我希望呢就是你学完了 N2 语法，比如说我对 N2 语法有一个特别清晰的思路，你像一般我那个
我来讲 N2 语法，其实我完全不用看 PPT，我就直接这样跟你说，并不是说我脑子有多好使，就是说我的记性有多好啊，而是我完全理解了它其中的一些语法结构，所以我能就是这样直接跟你写出来，明白了吗？就是我脑子里有一些最简单的句子，非常深刻的烙在我的脑海里了，所以我能写得出来，包括从初级 N5 一直到 N1 都可以写得出来。那么为什么你写不出来呢？就是因为你脑子一团浆糊，理解了吧？就乱七八糟一大堆啊。就是说，所以呢，你现在就需要把一些最重要的信息给它提取出来，是不是？就是比如说，就像这个句子，你只要记住一些，就是我给大家的句子都很短啊，就是比较简单的，就你记住一些最简短的句子，你知道它的特征，然后你再去做题，会做题就可以了，是不是？单词你单独。再另外再单词，那么你背这个语法的时候呢，你本身单词就对你构成一定障碍，就这就没有必要了，是不是？我们来看这个，彼のことだからまた遅刻するよ。那么这个显然就是翻译成因为是他的，是他的这个事情，是不是？那么また是不是又啊，又要迟到的？する是不是还没有迟到啊？他肯定又要迟到的。那么大家记住，这个其实就是翻译成因为是他的事情。因为是他的事情，那么这个显然在我们汉语中，你直接这么翻译是不通顺的，对不对？那么于是呢，我们可以怎么翻译呢？总之是他这个人呢，肯定又要迟到的，理解了吗？那么这里其实就是因为是他，因为我对他的事情，对他的，比如说他的各种个性呢，太了解了，他的各方面，比如说他的性格，明白了？比如说他的穿衣着打扮，就总之是他，理解了吗？他的各种行为，我太了解了，总之是他。他肯定又要迟到的，懂了吧？因此呢，这个苦托达卡拉他也爱拿来考试，就是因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虽然说是翻译成简单的一个因为，但是他的语气啊已经发生了完全的变化，表示哦，总之是这个，是不是？表示我很了解。而且呢，大家会发现，在日语中啊，他多半前面都是接人，总之是谁谁谁，比如说田中桑的苦托达卡拉，明白了？总之是那个田中，理解了吗？总之是某人。好，所以这一组呢都是跟卡拉有关的，理解了吧？那么也就是说到现在为止呢，我们把口托的这四组啊，我分为四大组，虽然我分为八条，但是其实是四大组。然后我觉得就是说你分为这四大组，它形式上比较相似，然后你根据这个形式，然后再根据它所搭配的，比如说 color 或者是 naku， 根据这些初级所学的一些意思，那么它就组合出一个新的词组来。它其实并没有偏离我们原来在初级所学的东西，明白了吧？它只是变得更加复杂一点，变得更加丰富一点而已。所以呢，我就觉得就是说，包括今后我们学语法，我都会用这样的形式来讲，就是说，你这个词是。怎么去构成一个新的，就是说你初级里面这个词是怎么去跟别的东西构成一个新的词组的，其实它并没有跟初级走的那个就是说意思偏离的太多，理解了吧？而且就是说你从形式上就是类似的来记，你可能会就是更容易记忆一点啊。好，我们来看这个例子，这个例子我们先来看一下下面的这个几个选项啊，就是说如果我没有教过的词呢，我就不仔细的去讲，因为这个将来还会系统的讲，所以就是说不管是不是选它，我们先把它排除一下，是不是？ Sede 我翻译一下是因为什么什么的原因。那么这个呢，它经常会表示一种就是说都怪谁，明白了吧？都是因为什么什么，经常表示一种很消极的原因。那么 monokara 呢，这个从语法上来说，从 N2 的语法上来说不存在这一条，所以这个先不管了啊。我们先来看这个 kotoni 和 kotokara 这两个，大家我们刚才讲完，大家应该知道这个翻译成什么呀？ kotoni 一般来说啊，就说如果它前面什么，大家还记不记得我刚才说有一个 nai kotoni， 然后后面什么什么 nai， 是不是？那么一般来说呢，你单独看到一个 kotoni， 它就翻译成什么呀？是不是翻译成让人什么什么的事，是不是啊？但是你也不能完全把它的意思给固定下来，因为有可能它就是翻译成这个没有做什么的话就没有，是不是啊？就不能怎么怎么地。那么 kotokara 这个很固定意思，就是从前面这一点来说，是不是啊？那么我们来看这个句子，不思议な何何会社を辞めたらよく眠れるようになった。这个其实很好懂，这个句子是不是啊？这个肯定是。让人觉得不可思议的事，肯定选一，对不对？好，不思议なことに。那么大家首先要注意一下，这个不思议，不可思议，它是一个什么词呢？它是一个形容动词。形容动词接名词的时候，这个地方肯定用的是な，对不对？那么开销やめたら，它啦一般我们翻译成什么呀？是不是如果呀？如果，然后如果什么呢？如果把公司辞了的话，那么
词了的话，这个地方啊，这个如果我们直接套用这个如果啊，它很难翻译出来，所以我们再继续往后看啊。Yoku， 以后大家一看到 Yoku 啊 ，Yoku 它主要是大家所接触到的主要是两个意思，那么一个是经常，是不是啊？比如说那个他经常，比如说 Yoku 经常怎么怎么地，然后第二个是表示什么？好好的，好好的，它修饰一个动词，是不是、啊、好好的？那么这个肯定。一般不会翻译成经常啊，这个翻译成好好的。那么 nemuru 这个词我们要知道是这么写的啊。nemuru 是不是啊 ？nemuru 是睡觉，那么 nemuru 变成 nemureru， 大家告诉我这是什么变形啊？这个你一看到 leru 拉 leru。要么就是可能，要么就是被动，是不是啊？从这两个角度去，那么被动呢，它往往前面是不是有一个啊段的，先变为啊段的，再加一个 leru， 要么就是 la leru， 是不是啊？那么这没有啊，这所以这肯定是能，那么好好的睡，能睡好，是不是啊？ yoninada 是表示，大家记住这个句型啊，这是初级中的一个句型，就是如果你以后看到这个 yoninada 这个句型的话。那么首先呢，ni naru 是变成什么呢？这个是翻译成样的，变成这个样子的，明白了吧？如果它前面接可能型的话，把这个做一下笔记啊。如果它前面接可能型，比如说我们这个句子啊，就是 nemureru 再加一个 yoninada， 明白了吧？就是动词的可能型，它翻译成什么呢？就是表示你以前不行，现在变得行了，它一定是这个意思。就表示以前，比如说日本語が話せるようになった，我变得能说日语了，表示我开始学的时候我不会，现在呢日本語が話せるようになった，能理解吧？变得可以说日语了，那么变得能说了，是不是啊？这个就是变得能睡了，说明以前老睡不好，现在变得能睡好了。那么这个地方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为什么我要仔细讲呢？就是这儿他啦一般是表示什么呢？是表示如果，比如说我造一个句子啊，这个我就不写了。駅に着いたら電話をください。这句子是不是很简单呢？駅に着いたら，駅我不用讲，是不是啊？つく我提示一下，这个我相信大家也知道啊。つく是不是到达呀？那么駅に着いたら電話をください。我问大家，这个句子的意思是什么？是不是到了车站的话？如果你到了车站的话，请给我来个电话，能理解吗？那么我问大家，这是到了还是没有到啊？肯定是到了，就是到了之后再给我电话，而不是没有到的时候就给我电话。为什么呢？因为它长了一个它，ついたら，我用的是这个ついたら，用的是这个如果，明白了吧？这个，因为它里面本来就长了一个它，所以它肯定是表示这个动作结束之后，理解了吗？那么除了这点以外，就是它俩翻译成如果的时候，它有这样的一个特征以外啊，那么它还有第二个，第二点就是什么呢？它可以表示意外，它可以表示意外。比如说，窓を開ける，我先把词的原型写在这儿。開ける是不是开窗户啊？这是啊，这是窓，这是窓，窓を開ける，这是开窗户。好，下面我来造这个句子啊。窓を開けたら雨が降っていた。大家仔细听啊。あけたら，路变为たら，是不是啊？因为一段动词嘛，可以这么变。然后あめが降っていた，大家看一下我的时态啊。这里最重要，这个地方最重要。降っていた，看到了吧？这个地方最重要。那么它翻译成什么呢？这个肯定不能翻译成如果，翻译成如果就不大通顺了，是不是啊？这个怎么翻译呢？翻译成我一开窗，哎，把窗户一打开，外面居然正在下雨，能理解吗？首先，大家先看一下，这里有一个一路，看到了吧？太一路，肯定是太一路变过来的。那么太一路是表示正在下，理解了吗？那么我把这个路变成了哒，理解了吧？把路变成哒是表示什么呢？是表示一种意外的语气，而绝对不是表示过去，不是说我一开窗，哦，以前下了雨，理解了吗？是表示现在还正在下雨呢。只不过我之前我不知道它下雨了，我一开窗，哎，原来它在下雨，懂了吗？因此呢，大家就记住有一点是什么呢？当你看到一个句子中有一个它啦，它有可能翻译成如果，也有可能是它后面带有过去时的话，跟它相呼应啊，就是表示什么呢？
表示一种，我一这么做，哎，原来是这样啊，是不是啊？这个就是说，表示这个结果，我觉得很意外，是这样啊，却带来这种结果。所以是不思议なことに，让人觉得不可思议的是，是不是啊？辞职之后，哎，居然能睡得很好了，居然变得睡得很好了。因此呢，这个选一，理解了吧？选一，ことに，让人什么什么的事，能理解吗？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个例子。那么这个大家看一下下面这几个应该说它是介于这个虽然我们说这是一个 N2 的考题啊，但是大家看一下，其实 N2 的考题里面它会掺杂很多这个初级的一些东西，明白了吧？会掺杂很多初级，比如说这两个一和二就肯定是一个 N4 的语法，明白了吧？ N4。那么它放在 N2 中考试呢，显然它会考得更难一点，对它理解更难一点，但是它还是 N4 的，只不过句子变得难一点。那么大家记住，又你和谈没你如果放在一起的话，它很有可能是表示同一个意思，它很有可能是同一个意思才会放在一起，让你进行区分，是不是？那么我们先看选项啊，又你呢，如果以后大家看到一个单独的又你，它很有可能是什么呢？第一个翻译成，它可以翻译成为了，明白了吧？一看到又你啊，你要从这些角度来理解啊。第一个，它有可能是翻译成为了，就是为了，明白了吧？又你，那么它经常和谁进行区分呢？那就是ために你，经常跟它进行区分，能理解吗？那么第二个，它不光是为了的意思啊。那么第二个，它是什么呢？我把这个擦掉啊，大家自己做笔记，这个地方需要做笔记啊。那么第二个呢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以前学过这个，你标一个二啊，就是我们以前学过一个ようにする，大家还记得吧？ようにする这个句型，那么ようにする是表示我这样的去做，明白了吧？我这样的去做。那么比如说朝5時に起きるようにする，前面我就不写了，大家自己可以写上来。朝5時に起きる，能听懂吗？早上五点钟起床，早上是朝国际尼，是不是在五点钟啊？那么大家记住，如果有阿拉伯数字的话，你一定要加一个尼，明白了吧？那么早上五点钟 ，okiru 是起床。那么其实早上五点钟起床就已经完整了，我就可以打句号了。那么如果我在这个完整的句子后面再加一个 yo ni suru， 它增加了一个什么样的语气呢？就是增加了我尽量做到早上五点钟起床，明白了吧？我尽量这么做 ，yo ni 我那样的去做，尽量做，表示五点钟起床对于我来说是挺不容易的，理解了吧？这是第二个。那么还有一个词组是ようになる。ようになる就是刚才我所说的，如果你看到一个ようになる这样的词，它往往是固定的，后面一定是なる啊。那么它如果前面接了可能型的话，大家记住，如果它接了可能型的话，它就是表示以前不会，现在变得我会了，以前不会这个东西，现在变得会了。那么还有一个，如果是你还那么接下来这是第四条了，是不是？那么如果你看到又你，比如说这个主要是看前后文啊，如果你看到这样一个东西，比如说鳥のようにトリ，应该是这样写的啊，鳥のように像小鸟那样的，然后如果这个后面写一个頭部的话，大家是不是很好理解啊？能理解吗？是不是小鸟这样的飞翔啊？能理解吧？像鸟这样的飞翔。所以呢，这个又翻译成那样的，它是表示一个比喻，表示一个比喻。所以呢，大家记住，当我们没有看到前后文的时候，而你单独只是看到一个又你的时候，你脑子里需要有这样的一些东西，明白了吧？那么ために，大家记住，我们以前在初级的时候啊，我们学ために的时候啊，那么大家记住，它下面其实有一个汉字的，是一个为字，明白了吧？那么这个为呢，它可以翻译成因为，也可以翻译成为了。那么其实它呀，翻译成因为和为了，它其实是有那个有一些那个常用的一些说法的。如果你看到ため，特别是在高级里面、中高级里面，你看到ため，它绝大部分时候都是翻译成因为。那么如果你看到ために，它才是为了。理解了吗？这个稍微区分一下。一般我们说，ため它就是说比较重大的原因，因此它用在比较书面化的一些句子中。那么这个一般就是后面没有你啊，就是因为什么什么。那么ために你往往翻译成为了，所以在这儿我看选项，我肯定把它理解成为了。特别是这里还有一个又你，看到了吧？那么接下来，既然有两个为了，既然他们俩都是为了，
那么它肯定有一个区别，就是大家以后在中高级里面学，你可能会学好多音为。卡拉诺德是我们在初级学的，是不是啊？那么在高级里面，比如说什么达克亚德，然后什么欧卡内德、塞德，它好或者巴卡里尼，其实都可以表示因为什么什么，但是他们的语气完全不一样，能理解吗？因此呢，这两个都是表示为了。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尤尼，它是表示什么呢？我举一个例子啊，大家看我写两个句子，你就马上能知道它们的区别了。日本へ行けるように，然后后面我就不写了。比如说，貯金しています。貯金是表示存钱，为了去日本。我在存钱，明白了吧？那么ために是这么用的，日本へ前面还是日本へ，那么这个地方写的是什么呢？行くために，行くために，然后貯金しています，明白了吧？我为了去日本在存钱，大家有没有发现他们俩的最重大的区别啊？对了，就是这个地方。那么ようにに呢？我们是在哪一课学的呢？大家是在可能型那一课学的。如果你翻书的话，你翻一下可能型，那么它后面就会有一些句型需要你去记。那么其中就有一个ように，那么其实它这个为了呀，它后面其实是为了，然后括号为了能怎么怎么样，所以ように前面经常是可能型或者带有可能意思的一些动词，明白了吧？ために它不是可能型，它就是普通的一个动词，这是他们俩很重大的一个区别，理解了吗？那么我们来看一下，この劇場は。剧场念成 geki 啊，这个到 N 二的时候，这些单词应该会念啊。この劇場は一番後ろの座席。座席でよく聞こえる。聞こえる。然后怎么怎么样？这个设计念成 sek。这是几个很常见的词，大家把它记一下啊。この劇場は，那么前面我先不看啊，我就看这个剧场怎么样呢？設計されている，大家还记不记得这されている啊？されている表示被动，是不是啊？这个剧场是被这么设计的。那么怎么样设计的呢？这个で，还有一个も，大家以后记住，で和も在一起啊，它有可能是でも，明白了吧？也有可能是で加も，我们来根据句意来判断。一番後ろの座席でも。是不是说在最后面一番五十的就是最后的这个座位也能有可好好的，是不是一个是经常也是好好的，这个肯定翻译成好好的，好好的，大家认不认识这个单词？聞こえる，聞こえる表示这个能听见，它是一个可能性的一个动词，明白了吧？聞こえる，比如说我们俩在打电话，哦，你那边声音，我觉得你那边声音很小，我就会问啊，もしもし聞こえますか？能理解吧？喂，你听得见吗？聞こえますか？聞こえますか？理解了吧？那么这个聞こえる表示能听见，那么是不是说最后的座位，在最后的座位上也能听见？然后被这样设计的，那么我们来套一下下面的这些词，看哪个合适啊？ようにに是为了能，这个是为了。第三个是だけに，好，我们来，我们下面我就这个，だけに解释一下。那么だけに是什么东西呢？就是我们以前在初级的时候学过，だけ的第一个意思是表示只是，是不是啊？比如说本だけあります，只有书，是不是啊？那么比如说第二个意思。是我们在可以说是在中高级里面见的最多的一个意思，就是打开，就是哪里哪里打开啊？我们来看一下，在初级里面我们学过这样的一个词组，叫做 できる打開，明白了吧？できる打開，它翻译成什么呢？翻译成尽可能的，尽可能的。它为什么翻译成尽可能的？这是可能的，是不是啊？那么这翻译成尽就是什么呢？我们说尽是什么意思，是不是？就是说可能的这种程度的，尽我可能的这种程度的，因此它翻译成某种程度的。因此呢，我们来看这个你打开你，就是说对于这种程度的。我举一个例子啊，比如说大相撲打开你，是不是？就是对于大相扑是大相撲，然后打开你，对于大相扑这种程度的，然后怎么样呢？体格がいいね。体格啊，就是说我们说他体格身体真好，体格
我写重新写一下，体格写在这儿。念成타이카쿠，明白了吧？오즈모다케니，然后타이카쿠가이네，能理解吗？就是说，对于大相扑这种程度的啊，他身体真好，我们可以翻译成"真不愧是大相扑"。真不愧是什么什么，理解了吧？所以呢，达克尼呢，它有一种就是对于前面这种程度，后面怎么怎么地了。好，下一个科托尼，科托尼是我们很刚才刚讲的，科托尼是让人什么什么的事。那么首先我们判断，你首先就可以排除科托尼，因为科托尼它几乎不会放在后面，都是放在前面，是不是啊？或者说我们说没有做什么就没有什么，那它后面是一个肯定的，也不可能用这个科托尼，是不是啊？那么达克尼。就是什么什么，对于这种程度的，这个放在这儿好像翻译不通，对不对啊？因此是不是翻译成为了呀？为了刚才我所讲的，那么它这个地方是不是为了能啊？如果有能的，我们是选尤尼还是塔梅尼啊？显然是选尤尼，能理解吗？显然是选尤尼。好，我们接下来再看一题，接下来再看一题啊。像这样的题，它肯定又是放在后面的。就这种比较长的，就是属于比较难一点的题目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里面大家现在认识哪几个啊？第一个，이쿠니키마데이루，这个니키마데이루，大家记住，虽然我们有讲过，它是属于一个 N1 的，它是属于一个N2 的语法。那么它呢？它是一个固定的词组，将来我会在니什么什么这样的词组里面啊，统一给大家讲啊，니。这是一个固定的形式，明白了吧？就是你什么呢？決まっている，理解了吧？決まる就是定下来。我们说那个你的，比如说老师问你啊，你正在找工作，然后老师可能会问你，就職は決まった？就職は決まりましたか？能听懂吗？就业，你就业找工作这事儿，決まった？決まりましたか？定了吗？理解了吧？它就是定了。那么 kima deiru 是不是说一直是这么定好了的？就是定好了的是前面这样，就是说肯定是这样的，理解了 kima deiru 翻译成肯定是，它相当于你请爱奶，理解了吧？你请爱奶就是 N 二中还有一个词是，这样是没错的，明白了吧？肯定是这样的，翻译成肯定是前面这样的，翻译成肯定是。好，选项二是什么呢？好，이코显然是一直行，一直行加 deva naiga， 大家还记得吧？这个是不是表示一种强烈的邀请啊？而且一般是男性用的，是不是啊？他说，哎呀，不去一下吗？是不是啊？不去一下吗？那么下一个 ，iko to stayu， 这是一个 N4 的语法，也就是说，抑制型，我用这个啊，或者说用 you 来代替，加上一个 to omou， 是表示我想这么做，明白了吧？只不过在中高级中，它 omou 老出现这个 suru， 理解了吧？它用 suru 来代替了想，所以 stayu 是不是说一直这么想啊？总想着要去，是不是？总想着要去。那么下一个 iku koto ni natteiru， 那么这个 koto ni natteiru 我们怎么翻译呢？这一点很重要啊！大家看一下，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之前呢给大家讲过一个这个 koto ni naru， 还记得吧？ことになる表示变成了这么回事。如果我说今度の出張は張さんが行くことになった，下一次出差定为小张去，是不是啊？这个刚才大家讲了，给大家讲了。如果我把它的时态改一下，把这个なる啊改成什么呢？改成なっている。我造一个句子：教室を出るとき電気を消すことになっている。再说一遍啊。教室を出るとき，这是第一段。電気を消すことになっている。这个后面我就不写了。なっている，听懂了吗？就是教室を出るとき，是不是离开教室的时候啊？電気を消す，刚才我也讲过这个例子，是不是关灯呐？那么ことになっている，如果是一次性决定，就是ことになった。那么ている是不是表示正在决定？也可以表示那个便总是这么决定的，理解了吗？当然你翻译的时候你说正在决定，这肯定是翻译不通的。那么你说这一段时间老这么决定，老这么决定是不是就成了规定啊？规定什么呢？离开教室的时候应该关灯，听懂了吧？离开教室应该关灯。所以呢，大家以后看到ことになっている就翻译成什么呢？它就不是一次性定为，而是翻译成这段时间老定为，就翻译成规定，明白了吧？规定去，理解了吗？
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就也就是说各这四种形式，它从语法的角度来说，它都是对的，都是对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究竟选哪一个呢？根据前后文啊，山田さんとの約束では三時までに東京駅に，是不是啊？我们看这个 では是不是表示可以根据啊？我们说据天气预报之前讲过了，它是不是那个就是根据什么什么，是不是啊？那么根据和山田的约好的，是不是啊？我们的约定怎么样呢？三级马德尼，大家记住一个词组是马德尼，马德尼翻译成在什么什么之前完成一个瞬间动作，理解了吧？马德尼，马德的话就是在什么之前我一直做某事，如果加了一个尼的话，就是在三点之前要干嘛呢 ？Tokyo eki ni， 肯定是去，是不是？这都是去，要去这个东京站。那么这个地方你填哪个呢？这个是肯定去，它是表示推测，肯定是这样的。是不是啊？这个地方用建议是不是很奇怪啊？那么这是表示想去，这个地方翻译成想去也不大可能啊。这个是不是就翻译成第四个？第四个虽然我们说可以说是最后定为，它是不是也可以翻译成我们俩之间最后定了这样的？就不是说我们规定啊，就是说我们定为，然后持续到现在的一个状态，理解了吧？所以这一题选的是四，能理解吗？就是说，当它变为 teiru 的时候，刚才我讲的一个是很重要的，就是说集团的决定，如果老这么决定就是规定。那么它是不是还可以说我们俩约好了，我们定了是什么？那么它用 teiru 的形式可以表示什么？你们决定的这个动作的一个持续，我们定为三点之前到去东京站，理解了吗？所以这个选四。好，我们再来看一题啊。那么，我们还是先看选项。ことになっている，ことになっている。那么，这个呢，你可以翻译成，就是根据我们刚才上面一题，你可以翻译成两个，是不是啊？它一般来说就是这么理解，就是说，如果是集团就是规定，如果是个人就是我们俩约好了这么定的，是不是啊？那么第一个就是翻译成规定，是不是啊？一看到它以后就是第一个就是规定的意思，一个就是可能是几个人或几个某些人，反正不是一个人，就两人或两人以上，或者是理解了吧？那么定了。我们这么定了，定为这样的，理解了吗？从这两个角度来理解。那么下一个に決まっている，就是刚才我写的那个选项啊。就一般来说，它需要那个把这下面的汉字写出来。只是在考试中呢，有时候它为了那个增加难度，它可能会把这个绝字就直接写成 key， 理解了吧？但并不是说它一般我们书写的时候都需要写出来啊。这个翻译成肯定是要休息的，是不是啊？肯定是要休息的。那么下一个ヤスマネバナラナイ，那么这个ネバナラナイ其实它也被列为这个 N2 语法中的一条，但是这个不需要单独讲。这个ネバナラナイ就是ナケレバナラナイ，明白了吧？它是ナケレバナラナイ的一个简化的说法，ナケレバナラナイ，后面我就不写了。它就是 nakileba 就是 neba， 明白了吧？那么所以呢，前面是接耐心，就是 yasuma， 是不是啊？ neba 代替了 nakileba 这个地方，明白了吗？好，下一个 yasundewa irarenai， 这是一个很重要的 N2 的一个表达方式，我要给大家讲一下啊。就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词是这么来的，这个词我们认识，是不是啊？这是休息 yasumu。那么休息它变成什么呢？它是这么变来的，我把这个变形过程给大家解释一下。休んでいる是不是表示就是一直处于休息的状态或者正在休息啊？可以从这讲两个角度理解。那么休んでいる我再继续变，你把它当成一个新的动词，明白了吧？你把它变成什么呢？可能性，大家告诉我可能性怎么变呢？休んでいる，いる是不是一段动词啊？可能性加上一个られる，就是表示我能一直处于这个休息的状态，就是能一直这样的。那么 yasun de irare， 然后变成一个 nai， 是表示我无法处于一直休息的状态呀，理解了吗？那么这个你可能比较难理解，我换一个词，比如说 mite iru， 是不是表示我一直在看呢？那么比如说我某个人呢在爬到高处。再勾一个什么东西，然后我一直在旁边看啊 ，midayu， 我觉得我是不是说无法处于这种一直看的状态了？就是 midayu la le nai， 理解了吧？就我无法处于这种状态了。mo midayu la le nai， 去行吗？修，理解了吗？我去提醒他吧，警告警告他吧，啊，不能再这么干了，理解了吗？就这种 midayu la le nai，
能理解吗？所以呢，大家就记住，这是 N2 语法中的很大的一个考点，应该说也是一定会出现在选项里面的一个表达方式，大家把它记住啊。那么这个 te irare nai 就 irare masen 嘛，是不是？那么这个 te 呢，可以加一个 wa，因为它强调否定，明白吗？我已经再也看不下去了，所以这个是再也休息不下去了，理解了吗？所以是这样的，因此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原文，看一下原文。仕事が予定より遅れている。だから今度の日曜日は仕事を怎么怎么样？我们先来翻译一下啊。这里没有哇，但是它是一个小主语，是不是？工作，然后怎么样呢？遅れている。大家记住这个遅れる啊，它是可以翻译成晚了、迟了的意思，是不是？就工作做晚了，就比如说，他没有按照计划表来做，是不是？那么这里有一个，予定より，就是翻译成比我们的预定就是计划，比计划呀，它晚了一点。那么だから，因此，今度の日曜日は，因此下一个星期天呢，就怎么样呢？大家觉得仕事を休む，是不是说休息呀？就是从工作中离开，它可以用一个哦，明白了吧？就表示其实就是休息。那么下一个礼拜天呢，就是休息，能休息吗？大家觉得能休息吗？这个是定位要休息，规定位要休息，这个是肯定要休息，这个是必须休息，这个是无法处于休息的状态，选哪个呀？这个明显是选四，是不是？やすんではいられない，就没有办法处于一直休息的状态了，理解了吗？就没有办法处于这种状态了，理解了吧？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好，我们再来看一个例子，再来看一个例子啊。我们再来看这个选项，这种选项就是其实挺让人迷惑的，明白了吧？因为它每个都长得很像。第一个ことではない。我问大家，我有没有讲过这样的一个尾巴呀？好像没有讲过，是不是？这个我只讲过肯定的，大家记住，你不能随便就把它变成否定的，明白了吧？那么口头，我是不是只讲过口头答呀？是不是啊？只讲过口头答，但是我没有讲过口头对话奈，是不是啊？因此呢，口头对话奈它并不是一个语法条，并不是一个语法条。那么口头尼那得鲁，现在我们很熟了，一个是要么就是规定，要么就是我们俩或者几个人定为，是不是啊？一个结果的存续。那么口头得莫奈。口头 demo 奈就是也不是这么回事儿，是不是、啊？和这个口头 deva 奈其实是一个东西。大家记住，摸和挖，摸只是比挖更加柔和一点，所以能选一应该就可以选三，明白了吧？那么第四个是口头に当たっている，当たっている，当たる是下面有一个当字，明白了吧？当たる。那么这个当たる有一个当字啊，是这样写的。这样写，当在下面啊，アタル，明白了吧？アタル是相当于，理解了吗？因为它有个当字，这也是一个固定的短语。那么相当于前面这个东西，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句子。この部屋には，那么这个哇，大家显然知道，这个是表示什么？这肯定不是提示主题，而是表示一种比较性的语气。比如说，别的房子是怎样？这个房子是这样的，是不是？这个房间。然后怎么样呢？関係者以外は入ってはいけない。这个句子其实就完整了，就是関係者以外，就是非相关人员，是不是啊？关系者以外嘛，就非相关人员。入る，这个念成入る啊。入ってはいけない，这个是不是很好懂啊？进去是不可以的，就禁止入内，是不是啊？非相关人员禁止入内。那么这个填什么？这个很容易，我们就填出这个来了，是不是规定啊？规定，理解了吗？因为别的。根本就翻译不通，是不是啊？根本就翻译不通，就是一和三是一个东西，不是这么回事。这个是相当于，这个是规定，理解了吧？这个可以翻译成规定。所以就是考试中大家可以看，就是说他很容易拿这种来考试啊。就好，我们再往下看，再往下看，下一个ことはない。大家还记不记得ことはない呀？ことはない就是大家记不记得我在讲他的时候，就是说他如果放在句尾的时候，他都翻译成什么呀？没有必要，明白了吗？翻译成没有必要，没有必要做某事。那么ことはある，那么ことはある，大家记住，在 N2 中它没有这样的一个语法，理解了吧？大家记住，你说老师这个你有一个ことはない，我就不就有一个肯定的ことはある吗？它不能这么对应，就是它只用否定，它就没有肯定的形式。那么ことはある是什么呢？你只能想起来我们在初级的时候学了一个ことがある，
明白了吧？那么你只能理解成这个，他用哇代替了啊，表示一种语气，比较性的语气，理解了吗？就是曾经有过这么回事。那么口头でない，でない就是ではありません，又是口头ではありません。大家还记不记得我刚才说了口头ではない呀？也没有这条语法，是不是啊？我只有肯定的，就是口头だ，懂了吗？所以从一般从语法角度来说，我觉得我肯定会先排除一下二和三，因为它首先它不是属于 N 二的，是不是啊？另外一个我没有必要，大家这种形式是不是很少见呢？就是我曾经做过什么事情，就这个事情呢是曾经做过，就是好奇怪，是不是啊？这种语气，那么ことではない，它也不是一个那个固定的句型，是不是啊？不是这么回事，一般来说它不会让你去选择这样东西啊。那么ことである就是ことだ。就是口头答，口头答一般我们翻译成什么呀？你应该做某事，是不是啊？这是一个固定的语法条，只不过是デアル它比答呀要更加的书面化一点而已，是不是啊？因此我们根据这两个意思，就很有可能在一四中选，明白了吗？一四中选，你首先要把老师讲的这个语法条要记得特别清晰啊！啊，我们来看，お父さんの病気はすぐに良くなるから、君は何も心配する。お父さん是指谁的爸爸？是一般是指你的爸爸，是不是啊？或者说那个咱爸爸也可以啊。お父さんの病気は你爸爸的病啊。すぐに，すぐに和すぐ是一样的意思，这个你可要可不要。马上，然后よくなる是不是变好啊？马上变好，就是很快就能变好。カラ是不是因为啊？哦，我觉得他马上就能变好，很快就能变好。君は往往是上面的人对下面人啊，你啊，你啊，你怎么样呢？何も心配する。什么也担心，是不是啊？是不是说你不用担心呢？你不用担心，哪个是不用担心啊？是不是一呀？这个是应该，这是不用，是不是啊？这个事情不需要，就何も心配することはない，能理解吧？你没必要担心，何も心配することはない。嗯。好，那么口头呢？有关于口头的讲，所有的语法呢，我就讲到这儿。它是可以说是我们在 N 二考试中啊，你百分之百会碰到的一个语法，就是说，而且它出现的频率绝对不会只有一次，它会出现好多好多次。因此呢，它会出现在分布在各种选项以及在你的阅读理解里面啊。所以这个非常非常重要，这个语法点，希望大家就是说回去整理一下，并且你是说理解一下，是不是啊？把它这种固定的形式把它记住。